光啊，今朝到王母娘娘做谁？是呀。我看着寻去买点果子，那么来看侬那个谁，看侬点喊呢？哎，你这个哪是一个王母娘娘上王母娘娘都个男生叫好。咦，根本都没姓王嘛，是王母娘娘啦。哎，我来想你们弄谁子去了门口的，让他一进门口去一个高大的谁子开心。想的这个，谁是还贴了门口的个？啊，谁是贴了门口的？谁叫谁队？啊，懂？来谁？谁队起不来个呢？我来给打客厅听吧，来。哦。这个那点来噻。来来噻，那个得到现在去看看呐，看看来噻，马上看。啊好呀。真是真的，不过我挂出来面不给喊。为啥的？来得了艾米试试看，得了艾米。哟，我听到艾米到妈一进门来，那口气，艾米是个谁？哎，对，哎，这个也报税个，也报税嘛。我出来一大点，那么这些买了药么得收了一大点，那么这些别么报税个是个。哎，那你看看哎那点啊，啥的点？这个点啊，不，那个是都没点，那个内口哦，哎那。也没点。这那是得搞弄的啊。粽子干底，老人呢要头顶受子，然后呢才能长命百岁。哦，那么等下一个我弄头啊。那个，好，对的。对的。好，再，好，报这个开数，100、200，娘娘驾到！哦呦，娘娘到！ 都来噻！大哥，多年老头几岁的名字上数没的啦，我看后脚了。那不是你在下是追剧嘛？哎，工作那扶手，对啊！啊，生日快乐！哎呦，谁都看的呢？绝对要讲你被分开，人家自个是国体真叫我觉不这样？哦哟，国体嘛也出来哇！是呀。谁都快点呀，来出来！哎，别去喊一声，绝对要出来！真叫那个，哎，那个不强那个，那啥呢还？哦，这上这对这个长辈人没得那个。马上别让去，那意思，娘我说哪天？哦，要娘舅不办法，来，娘舅先生，火炬先生，我咋等我那口呢？一个人送2个人的位置得了那口嘛。本宫今天祝寿，想必你们准备的极好吧？娘娘放心，绝不负你的恩泽。哎呀妈，你这个口气个地方，哎，这个姐现在那落实大人，我反正呢在定下着。那么哎，反正下半年呢，让这个你沈老师啊，到这个叫办的车头去磨子，让他杀你啊！甚好。哎呦妈，你今天真的漂亮了！那颗红衣呢，一扎来红光满面的。年轻，我心想考我呀！啊，考我这个，你这样老师噻，老师。兄弟啊，你那像啥水子的这个？哎呦，阿舅你不晓得呀！我当然到你这屋里向，那讲么讲得好听，讲啥个有机啊、绿色啊，帮我吃啥么子啦？青菜、金花菜、菠菜。哎呦，吃得我那个青到肉身上。哎，你帮我忙，鸡泡子一天不晒头啊，吃得那口不吃得味呢。不是阿舅，我跟你讲，我有个礼物送给你。那上头不是讲投资10几万行钿个事体嘛？那个行钿才喊侬买2万行钿得了。大辰光那麻将输得了手也手真了，真的啊开心，开心的呀！我也来噻，来噻个，弟弟兄弟真的好的。那么谁让宠你啊？现在应该放的呀，年纪一到，呀，才那个小人也聪明。哎呀，聪明用了还打你。不要叫搓他2局麻将啊！搿定性话没问题，侬6、7、8台子，他去。妈，刚才去叫来个人啊，一个呢是你好生子娇娇，伊个呢住了2号头了。对。娇娇，听见过个，像啥吃的，
老刚是问我啊。是啊，哇，这是个误会。我对施老师只有崇拜，我对他没有想法的。他永远只是一个传说。你这个只是是永远是个传说。他呀，永远只是一个传说。等，我问，这个你洗手没得？手洗手没得？收下，我这里领着啊。好，你去吧啊。这边还在坐这个位置。锅浪向去放2本书，我今朝复书又来呀。啊，那行，那我们坐这个位置好不好？哎，妈，坐一下，来，我来扶你坐下来，坐一下。哎呦，哪么还在？我今刚浪两在等啊，本来怕晕他什么？那个麻将我搓了还要吃点啥？莫非东西，家家不懂规矩。他只要那位叫啊，我们这三盏灯在怕脱你，哎，我地脸啊，我今天我也是是菜灯的脸。哎，那么冲来，妈嫂，我们站吧。哦哟，跟良心讲，得来搓麻将，确实真的吃。我目前欢喜2张麻将，真的没办法。哎呦，毛病那个，过2年等我把苏炳山子打动你啊！我给新房子，专门把那弄只旗袍噻。自动麻将机还来，别说个旗袍是叫。肯定是自动麻将机了。妈，哟，今朝哈开心不啊？来，这个今朝搓麻将都赢的啊，俺赢了。菲菲，你怎样？跟着开门。哎，这个妈，今朝你过生日啊，这个等于办红包不呢啊？你讲100句话，只要你没开口，我随便拿不送的。举办啊，也举办的啦！哎，你都举办，俺也让你都举办。不要。哦哟，麻烦你怕得了。我领的也是这个，举办下的我死亡的呀，发给。妈，你这边没得说的不是？这个，那这个有什么的别看吧啊？告诉吧。哎。那边乱七八糟啊，那个。啊，肯定啊。别喊妈，我是去准备啊。啊，你不要再开的啊，好，谢谢，好，嗯。7万。不在哦。哦哟。哎，来小夫啊，帮我洗洗衣服，我身上有啊。为了搓麻将啦，这个饭店里向个菜拿去了，对不对？你去弄一弄一个班。去拿小房子。哎，冰冰，爸爸，你弄冰冰倒一袋鱼腥鱼啊，啊，你没拿了还？我这告诉吧。来，冰冰，快，快点。哦哟，轻松着。俺等我睡了海的。别跟我俺俩去打阿个手干，俺后来么付了一财，俺怕让我赢交200块洋钿。个手干，哎，那是啥？baby啊？啊？谁动开的？人呢？啊？你都在到老大去，眼睛一刹那人都没这家，人呢？哦哟，把那个出来了，弄翻手了里向了。今朝我是主角呀，我主角会这个的呀。今朝嘛，对对心心，开心心，就对的。漂亮的。哎，这个哎，拿着。现在我那个吧，看你，宝宝那个打，哎，把海冰冰，我们手也打的。那么今朝我们的饭是弄到了夫妻分开的，你夫妻啊，你要碰了，众星捧月，对了不打？我可能嘛，反正让你随便给吧，是啦。那么等些，哎，妈呢？我看见。我听的要你那来问到你呢。我谁把个些你们都拿不开个呢？我怎么来呢？我刚才黑呀，我要黑了焦焦了嘛。我黑了焦焦，我感觉黑毛呀。比我自己那个么多块的呢？那娘呢？我有人都喊这个，你都好要成交个，祖国嘛就弄不来，是坏了老大几辈了。那是时候做儿子了，哼。丫头老底香，哼哟！你都在白相手机，我里想不里打电话我找一找，我到老大去谁到家啊？送上我来个声音家，啊，姐姐啊，你哪能哭腔啊，姐姐啊？
兄弟啊，哟，兄弟，你哪来哭着啊？阿姐啊，我对不住你啊！做啥呢？你不是帮我省几万洋钿去投资吗？现在搿南北卷子洞里败脱了，搿税基也不进，人也寻不着，搿省几万洋钿恐怕是拿不出来的。哦哟，那个是我个烂西不如呀！我不是一高一大谁来只要兄弟啊？那么兄弟啊！哦哟，搿个人啊！妈，不好意思，开门对不起，青菜不要忙活。来，好多的，好的，哎呀，搿烂瑞心做的出烂瑞心，搞得关了个屋里向的。开门，妈，你好我，还是讲弄得收了屋里向算上名堂的。对不起，别动气。哎呦，妈别动气啊！青菜来生。开心点。妈，你刚刚闲话呢？你非摸了还不动的妈啊？妈，哎，别，快点过来，还俺星星。哎，快点。给叫带点书来。啊，我星星呢？今天是哪个海里家呀？我想能幸福吗？您幸福了，哎呀！老寿星，老太太，老寿星，来喝点水。来嘛。要么插空了人心噻。那插空了，人生弄出来个噻，别今朝开心一家，你60大岁啊！来，妈，来吃点水。哎，这个人那样子，不，哎呦，不，那个日昂，日昂。哎呦，这个饭子有我的。哎，日昂，那哪是呢？我有个意外惊喜，那是个老大去的呢。原谅，我们选择绿色；酿造，我们秉持传统；品质，我们追求卓越，造就了每一滴沙洲幽黄都闪烁着绿色的光芒。苏州德奥电梯有限公司董事长朱新民先生携全体员工恭祝苏州市民新年快乐，万事如意。金龙摆尾，辞旧岁，银蛇翘首，贺新春。在这辞旧迎新之际，苏州同济医院向大家拜年了，恭祝大家蛇年行大运，万事更如意。降龙抱节去，金蛇送喜来。在这辞旧迎新的欢乐时刻，苏州龙凤金店向大家拜年了，恭祝大家蛇年大吉大利，心想事成，万事如意，平安幸福。金蛇狂舞春天彩，玉树临风喜满门。在这辞旧迎新的节日里，天平山景区恭祝全市人民新春快乐，万事如意，阖家幸福。降龙抱节去，金蛇送喜来。在这辞旧迎新的欢乐时刻，先锋木业向大家拜年了，恭祝大家蛇年大吉大利，心想事成，万事如意，平安幸福。爆竹新祝福，银蛇乐报春。摩天轮公园给全市父老乡亲拜年了，在新的一年中，祝愿四海同春，百业兴旺，美丽中国吉祥幸福。金龙摆尾，辞旧岁，银蛇翘首，贺新春。在这辞旧迎新之际，苏州康贝佳口腔门诊向大家拜年了，恭祝大家蛇年行大运，万事更如意。1分钟还原秀发损伤。欧莱雅1分钟奢焕润发霜，3倍修护成分，发膜及护理，一抹一冲，解决干枯、分叉、毛糙、暗哑、脆弱5大问题。欧莱雅1分钟奢焕润发霜，你值得拥有。金龙摆尾，辞旧岁，银蛇翘首，贺新春。在这辞旧迎新之际，苏州恒福珠宝向大家拜年了，恭祝大家蛇年行大运，万事更如意。降龙抱节去，金蛇送喜来。在这辞旧迎新的欢乐时刻，苏州艾斯特美容向大家拜年了，恭祝大家蛇年大吉大利，心想事成，万事如意，平安幸福。爆竹新祝福，银蛇乐报春。苏州德悦楼给全市父老乡亲拜年了，在新的一年中，祝愿四海同春，百业兴旺，美丽中国幸福吉祥。金蛇狂舞春天彩，玉树临风喜满门。
在这辞旧迎新的节日里，苏州国美电器恭祝全市人民新春快乐，万事如意，阖家幸福。金蛇狂舞春天彩，玉树临风喜满门。在这辞旧迎新的节日里，苏州常春藤美容恭祝全市人民新春快乐，万事如意，阖家幸福。好德家享受无忧购物，体验至诚服务，5星级购物享受建材家具一站购全，各有好德家装饰为你带来整体家居服务理念。好德家给你更好的家。苏州一家人，联通一家亲，中国联通苏州分公司，请您共同欣赏。老寿星，老太太，老寿星，来喝点水。要么插空了，人心噻。那插空了，你双龙出来个噻，别今天开心的家，来60大岁啊！来，妈，来吃点水，吃点水。那些看个人那样子，啊不吧。哎呦，弟，我说了没？那个鱼啊，飞，鱼啊。只讲了，反正有我在。哎，鱼啊，那是呢？我有个鱼啊惊喜，那是老多喜呢。快点，阿叫你帮看看。那个单子上头写个是1回事菜。我讲出来的人，你看呢？边看。啥么子啊？那个上头写个1回事菜。可那个是俺来菜，我哪些都是吃了一呢？搿么是对子呀！啊，这实际上你不是打包搿个核心的来板的吗？后来搿个账户上头搿个数字是要查出的啊，人家搿个欣赏打到另外一个人账户上去的，现在个动力还回不你的，妈的，回去的，哎，那。灵，哎呦，我现在来了。别吃，东西来，走吧，吃吧，东西吧，来，开嘴，老快点开嘴。哎呀，哪里听着啊，妈。好，我们这个啊，今天你妈60大岁。啊，不管有礼物干，或者有祝福干，这样拿出来。来，听我讲，等回来来谁来？你有啥个礼物？还娘舅。哦，娘舅，你啥个礼物呢？拿出来呢？啊，这样我今天送了再到一份礼物。谁是你个神奇版里全部拿出来的？有啥个礼物？这个居然那个嘛，那个开心的。哎呀，那个本身就是肉里弄的，你当时谁得来个？失而复得就。你下趟也去干个中台了。富。啊，我马修理啊，给你个啊。哎，兄弟，那个厉害的。来，你说吧。啊，这个农彬彬，哎，快点去。哎，照顾啊，照顾。那是60岁的弟子，16岁的媳妇，2个月年轻。哎呀，假如光是两道的吃吃不下的辰光，人家为是姊妹关系。这个底。叫是海呢？要是海我那个孙女儿情何以堪啊！看这个彬彬呢，也是漂亮，也是聪明，对不对啊？聪明。不是来套不在。好，请你。啊，没有。叫呢？阿华啊，我呀给你办了一张贵宾卡美容院的。它呀可以给你做一个声波除皱拉皮，你这脸呀做完以后就跟16岁的小姑娘一样，像剥了壳的鸡蛋，蚊子叮不进去，苍蝇也咬不上去的。但是有嘛也是这个月那灵光的。来，那个今年20，明年18了呀。叫。哎，那么接下来嘛，包包嘛也有份礼物，啊，清单机来看哈。那个娘子最期待嘛。哎，就这样的，在这个圣诞市呢，有这个电话等来去买嘛，一张最好的 iPhone 5。哎呦，iPhone 5手机啊！中国联通。哦哟
那个物事巨啥个样？哎呦妈都自个用呢。哎呦妈，我用烦不那个样。那个是我的提醒是啊，那个 iPhone 我帮那个中国联通大家推出，屏幕大，网速快，流量大，你一想白相游戏白相游戏，一想在上面搓麻将，省得不得了，搓麻将干，搓麻将啊！我懂懂你啊。免费的，搿种浪向呢，我那边去，不是好多，我本来有只 4S 呢，免费升级的，哎，搿点东西呢，最在华费里向去噻。谁没喊？进去脑壳谁没考我？谁是你这个兄弟？哦，那老爱哪里样子啦？那个新闻哇，不大适宜。人生还有大儿子了还没来啊，对了，看这个养高子嘛，忙起来人家都不问人家忙，谁啊？忙那边接，我现在马上打张电话拨了你。我别打哦，我要外国电话是举的嘞，不举的，你也不晓得是哪？中国联通现在是还有便宜得来打国际上的话，150分钟只要30块啊！哟，听听，据说他这个养生会让经济过有声音呢。哦，你空骗那个啊，像这个补给线死了啥个？哦，都没给体谅。光不了，你看这个，我现在我辰光不对了，你拿7个钱才干嘛了？吃得有点像我再打哈，是吧？哎妈，现在那今朝你到呢这个税60大税，说呢永不青春健康长寿。那么现在me看到菜菜来着，你先补吧哈。好个，哦哟，今天我真的开心，哎，高兴，哈，大家现在开始看。观众朋友们，你好哈！现在呢是苏炳连长的特别节目《苏州一家门》。你看了自家个大家庭了，还是噶？爷娘了，啥个娘舅了，囡们侪了海着。我上去了抖音锅。所以说大家呢，拜大年。来了对吧？我讲两句啊，你讲过。好，祝福大家能在蛇年当中，特别是男同胞，不要遇到美女蛇，讲什么最话？好，特别男同胞，最怕的美女蛇，一定要做屋里向的地雷蛇。女同胞呢，要像蛇个皮肤一样，对话。蛇皮肤买个哈，好的，你们都好的。中山的中原电视剧每一个观众朋友们，新年快乐，蛇年行大运。一定要办2城1家，不用换手机号，接电话不要钱，打电话每分钟不超过2毛9，还送30分钟12582免费通话，在外都不容易，回家过个好年。神州行，我看行。美莱真美10分，注射除皱，肌肤紧致年轻；注射整形，重塑完美五官。苏州美莱美容医院。我来自苏州银行，我拥有银行金融功能，我具有社会保障功能，我还有公共服务功能，这就是苏州市社会保障市民卡。金龙摆尾，辞旧岁，银蛇翘首贺新春。在这辞旧迎新之际，旭日装饰向大家拜年了，恭祝大家蛇年行大运，万事更如意。我叫陈果，是一名苏大的学生，我喜欢唱歌，以前经常参加一些比赛，但是呢练歌就比较麻烦一些了。现在我想唱歌，只需要打开手机，打开唱吧，唱完以后还可以上传回放，不经意间我还成为了一名网络歌手，能够随时随地的唱歌，我觉得很幸福。中国联通。潘婷发现开叉常源自损伤，3倍浓稠维他命原配方，第1次使用开始就能明显帮助防止开叉。哇，好喜欢这样的头发！损伤修护领导品牌潘婷。热烈祝贺以下企业和楼盘荣获最具影响力称号：
伟业迎春乐家正当红，88至113平米2房3房，1月惊艳上市，年末聚会5.8万，购房狂享3重好礼，限量特价房，每平方米6320元起，咨询热线63180000。历经时光荏苒，深耕苏南品质生活。金科银丽情，苏州生活行。2013，真诚与您再同行。金科地产。万科天翠地标崛起，全新产品即将面世。正观金鸡湖正北一线湖景大展，对话世界的角度，震撼只待亲身体验。62888888。都说年轻人扛不了重头戏，我靠肩膀扛给你看。当肩膀没有头屑困扰，才能专注挑战。新海飞丝男士专用，动力新，激发3重去屑力量。深入、快速、持久去屑。男人不屑肩膀，赢得挑战。新生代男士去屑，当然海飞丝。保洁。苏州一家人，联通一家亲，中国联通苏州分公司，请您共同欣赏。二个里向放叶子，3个清明青豆子，4个手爸爸接剪子，5个端午吃粽子，6个里向有扇子，7个读书拍门子，8个中秋剥瓜子，9个打打鹅童子，10个剥开三橘子，11个踢毽子，12个唱游子。日上数据来人们，三清树落塔湖边，日水浦塘东收区，5花落花理工地，插花拉新青关山，地灵滚雨摩天轮，位于那红得发紫米满口。那不是你带下是追剧嘛？哎，工作能扶手，遇见的话，对啊！啊，生日快乐，生日快乐！生日快乐，生日快乐！哎呦，写到快点呢！绝对要讲你被分开，人家自个是国教。真叫我就是这样。哎呦，国军马要出来哇！是呀。写到快点呀，来出来！哎，别别去黑色去。绝对要出来！
真棒！那个，那个不强那个，那啥呢还？好，这上是对这个长辈的，咱们不在那个。马上别让去，那两个说哪天？好，要娘舅不办法，来，娘舅请早，过去请早。这咋等我那口呢？一个人送两个人的位置得了那口嘛。本宫今天祝寿，想必你们准备的极好吧？娘娘放心，绝不负你的恩泽。哎呀妈，你这个口是个地方。哎，哥哥姐，今朝那落实大人，我饭店呢在定下着。那么哎，反正下半日呢，让这个你陈老师啊，到这个叫陪那车头去磨子，让他杀你啊。甚好。哎呦妈，你今天真的漂亮了！那颗红衣呢，一扎来红光满面的。年轻。心里想考我呀。考我这个。你这样老师谁？这样老师。兄弟啊，你那像啥水子的个？哎呦，阿舅你不晓得呀！我当然到你这屋里向，那讲么讲得好听，讲啥个有机啊、绿色啊，帮我吃啥么子啦？青菜、金花菜。菠菜，哎呦，吃得我那个听到热身子。哎，你帮我忙，鸡泡子一天不晒头啊，吃得那口不抢单位呢？不是，阿姐啊，我跟你讲，我有个礼物送给你。那上头不是讲投资10几万行钿的事体嘛？那个行钿才喊侬买2万行钿的了，大辰光那麻将输得了水也算真的。老公啊，今朝到王母娘娘做寿，是呀。我看着寻人就买点糕子，那么来看侬那个寿看侬点哈呢？哎，你这个当时一个王母娘娘上王母娘娘都有个男生叫好。咦，根本都没姓王嘛，是王母娘娘啦。我来想你们弄寿是贴了门口的，让他一进门口就一个高档的寿子，开心。想的这个，谁是还贴了门口的噶？谁是贴了门口的？谁叫水队啊？对，来噻，那水队起不来的。我来个打卡厅听吧，来。哦。这个挨他点来噻，挨他来噻，那个得到现在去看看，看来噻，忙看。好呀。真是真的，不过我光听了一面不给喊。为啥的？来得了艾米试试看，得了艾米，因为我光听了艾米到妈一进门来，开始看见艾米是个谁。哎，对，哎，这个要报税的，要报税嘛。我出来那点，那么这些猫了药么得收了一大点，那么这些别么报税个这个。哎，那个的啊，哪个的？这个的啊，不，那个是东面的，那个内口哦，哎那。里面的。真的是挺搞弄的的啊。粽子干的，老人呢要头顶寿字，然后呢才能长命百岁。好，那么等下一个我弄头啊。那个，好，对的。对的。好，再，好，报这个开始，100、200，娘娘驾到！哦呦，娘娘到！ 哦哟，这样下谁都来噻。大哥，多年老头子，我看见。我骗的药你哪来闻到的呢？我谁不个些你们都拿不黑个呢？我怎么来呢？我看谁黑呀？我要黑来娇娇了嘛？我黑来娇娇，我看见黑猫呀。哎，我记得这么多块的呢？那娘呢？我用多喊这个人都好要成交个，烛光忙就弄不来，成坏了老大几位了。那是时候种一次，哼，丫头老子一想，哼哟，你都在不想睡觉，我里想不你打电话我上一上，我在那个之前多讲，啊，送上我来个声音讲，啊，姐姐啊，你哪能哭腔啊，姐姐啊？ 娘
兄弟啊，哟，兄弟，你哪来哭着啊？阿姐啊，我对不住你啊。做啥呢？你不是帮我省几万洋钿去投资吗？现在个200卷子动力败脱了，搿税基也不见，人也寻不着，搿省几万洋钿恐怕是拿不出来的。哦哟，那个是我个烂西不如呀！我不是一高一大谁来这样兄弟啊？那么兄弟啊！妈，不好意思，对不起，青菜不要忙活，来，好多的，哦，等，好的，哎呀，个烂人心，做件事烂人心，刚才关了个屋里向子，看不，妈，你好我，还是个弄的收了屋里向去上名堂的。别动气，哎呀，妈，别动气啊！现在来噻。开心点。妈，你刚刚用我那你飞毛了还不动的妈啊！哎，别，快点过来，还俺星星。哎，快点。给抓带点水来。啊，我星星呢？今天是那个海里加油，我想呢，那幸福吗？我们人幸福了，哎呀！老寿星，老太太，老寿星，来喝点水。要么插空了，这现在聚会啊，也聚会的啦！哎，你都聚会，哎呀，哪里都聚会？不要。哦呦，妈，你怕得了！我领的也是这个，聚会还得有4万的呀，发给。妈，你这边床头边就是，佳，那这个有什么得别看吧啊？告诉吧。哎。那边乱七八糟啊，那个啊，肯定啊。别喊妈，我是去准备啊。好，你不要再肯定啊，好，谢谢，好10万，我再哦，哦呦。哎，来，小夫啊，帮我洗衣服，我身上有啊。为了冲木的啦，这个饭店里向好吃的啦，对不对？你去弄一个呗。去拿哎，冰冰，爸爸，你弄冰冰倒一袋鱼精鱼啊，那没拿了还，这个搞什么？对，来，冰冰，快，快点。哦哟，轻松着，俺等了谁了海的？别跟我俺来吃的那个水干，俺来不付了一噻，俺怕俺我银交200块洋钿。不是，哎，那是啥？冰冰啊？啊？谁弄开的？人呢？你都在这老大家，俺这一生哪人都没这家，人呢？哦哟，把那个出来了，弄翻手了里向了。今朝我是治国呀，我治国会他的呀。今朝嘛，定定心心，开心心，就对的。哎，这是哎，现在我那个吧，宝宝那个打，哎，到海冰冰，我妈妈烧一打的。那么今朝我们的饭是弄到2夫妻分开的，你夫妻啊，你要碰了，众星捧月，对了不da？那可能我们反正让你随便给吧，是不啦？那么等些，哎，妈呢？啊，开心的呀！我也来塞个，弟弟兄弟真的好。那么谁拿宠人家现在？人家讲的呀，年纪一到，呀，才那个小人一聪明。聪明了还打人？不要叫搓他2句麻将啊！搿定性我没问题，弄7、8台，真看书。妈，刚才先招来个人啊，一个呢是你好生子娇娇，伊呢住了2号头来。对。娇娇，听见过的，像啥吃的，老刚是问我哎。是啊，哇，这是个误会啊！我对施老师只有崇拜，我对他没有想法的，他永远只是一个传说。你这个只是永远是个传说。他呀，永远只是一个传说。真的。等忙，我问，这个你先准备点，这样，收下，看这些底子啊，好，你坐起嘛啊。这边，
坐这个位置。锅浪向去放2本书，我今朝复书又来呀。啊，那行，那我们坐这个位置好不好？哎，妈，稍一点，来，我来扶你坐下来。稍一点。哎呦，哪么还在？我今刚浪两在等啊，不来怕晕他什么？那个麻将我车里还要吃点啥？妈非同事，家不同规矩。他只要那边叫啊，我努力现在等在怕死你。哎，来，包地脸啊，包间可以自己看着的脸。哎，那么出来，马上，我们干吧。哦哟，跟良心讲，得来搓麻将，确实是真的吃力。我目前欢喜2张麻将，真的没办法。哎呦，毛病那个，过2年等我把苏宾赛子抖动你哦，我给新房子专门帮你弄只纸包噻。自动麻将机还来，别说不纸包是叫。肯定是自动麻将机了。妈，哟，今天看开心不啊？来，这个现在搓麻将抖音的啊，阿赢了。菲菲，你怎样？今朝开门。哎，这个妈，现在你过生日啊，这个东西拍起很办的啊。你讲一般句话，只要你妈开口，我随便他没。暗哑、脆弱5大问题。欧莱雅1分钟奢焕润发霜，你值得拥有。金龙摆尾辞旧岁，银蛇翘首贺新春。在这辞旧迎新之际，苏州恒福珠宝向大家拜年了，恭祝大家蛇年行大运，万事更如意。降龙抱节去，金蛇送喜来。在这辞旧迎新的欢乐时刻，苏州艾斯特美容向大家拜年了，恭祝大家蛇年大吉大利，心想事成，万事如意，平安幸福。爆竹新祝福，银蛇乐报春。苏州德悦楼给全市父老乡亲拜年了，在新的一年中，祝愿四海同春，百业兴旺，美丽中国幸福吉祥。金蛇狂舞春天彩，玉树临风喜满门。在这辞旧迎新的节日里，苏州国美电器恭祝全市人民新春快乐，万事如意，阖家幸福。金蛇狂舞春天彩，玉树临风喜满门。在这辞旧迎新的节日里，苏州常春藤美容恭祝全市人民新春快乐，万事如意，阖家幸福。好德家享受无忧购物，体验至诚服务，5星级购物享受建材家具一站购全，各有好德家装饰为你带来整体家居服务理念。好德家给你更好的家。苏州一家人，联通一家亲，中国联通苏州分公司，请您共同欣赏。老寿星，老太太，老寿星，来喝点水。要么插空了，这现在。那插空了，这是我弄出来个噻，别今朝开心的家，你60大岁啊！来，妈，来吃点水，吃点水。那先看看人那样子。来，爸爸。哎呦，我说了没？那个鱼啊，飞，鱼啊！猪肝的饭是鱼熬的。哎，鱼啊，那是呢？我有个鱼啊惊喜啊！那是老多喜的呢。快点，阿张你帮我看看。那个单子上头写个是一回事菜。我讲出来了人，你看呢？边看看。啥么子啊？那个上头写个一回事菜。跟那个是俺来吃，我那些都是吃了一呢。这个我是带着呀！啊，这实际上你不是当把这个核心的来摆着吗？后来，这个账户上的这个数字是要查出的啊，人家搞不清爽，当到另外一个人账户上去的。真的，那个东西还还不你的，妈的兄弟，还去的！哎，那哈，哎呦。来，哎呦，我现在来了！哦，别吃，东西都是，来，早把你吃吧，赶紧吧，来，开嘴，老伙计开嘴，哎呀，哪里听着啊，妈，好，我们这个啊，今天你妈60大岁。啊，不管有礼物干，或者有祝福干，这样都出来。来，听我讲，到回来那些嘞，你有啥个礼物？配娘舅。娘舅，你啥个礼物呢？都出来呢？这样我今天送了再到一份礼物，谁人几个神奇版的，全部弄出来的。有啥个礼物这个最意外的啦？哎，
你都举面也让你都举面。不要不要。哦哟，妈，你怕得了。我领的呀是这个，举面下的我死亡的呀发给。妈妈，你这边床头边就是，娇娇，那这个有什么的别看吧啊。告诉吧。哎。那边六七八七啊。啊，好的。啊，肯定啊。别喊嘛。我是去准备啊。好，你不要再听的啊，好好，谢谢，好好，10万。我这哦。哦哟。哎，来小夫啊，帮我洗洗衣服，我身上油啊。为了冲木的啦，这个饭里想吃的啦，对不对？继续弄一弄，这个呗。哎，冰冰，爸爸，你弄冰冰倒一倒，日清日啊，啊，你没拿了还？这个就搞子吧。来，冰冰，快快点，快点。哦哟，轻松着，轻松着，俺等了谁了海的？别跟我俺来吃的那个手干，俺来不付了一噻，俺怕俺我银交交200块洋的，个手干，哎，那个啥，BB啊，啊，谁动开的？人呢？你都在到老大家，俺这一生哪年都没这家，人呢？人呢？哎呦，把那个出来了，弄翻手了里向了。今朝我是祖国呀，我祖国会这个的呀。今朝嘛，定定心心，开开心心，就对的。哎，这是哎，拿着。现在我那个吧，宝宝那个也打，哎，包含冰冰，妈妈手也打的。那么今朝我们的饭是弄到两夫妻分开的，你夫妻啊，你要捧来，众星捧月，对了不打？那可能我们反正让你随便给吧，是不是啦？那么等些，哎，妈呢？哎，妈呢？我看你啊。我给你要你拿来问到你呢。我谁8个钱你们都拿不开个呢？我怎么来呢？我刚才海里呀，我要海来交交了嘛。我海来交交，我刚才海猫呀。哎，我记得那个多快的呢？那娘呢？我有都喊这个人都好要成交个，祖国嘛就都弄不来，你是坏了老大这边的了。那是时候种你吃，哼。丫头，老子一想，哼哟，你都在不想手机，我就想不连打电话我上一上，我在老家去谁到家？啊，送上我来个生人家，啊，姐姐啊，你哪能哭着啊，姐姐啊？兄弟啊，哟，兄弟，你哪来哭着啊？啊，这啊。我对不住你啊！做啥呢？你不是帮我省几万里去投资嘛？现在个200卷子洞里摆脱着，个水质啊不济，人也行不着，个省几万里恐怕是拿不出来着。哦哟，那个是我个烂西不如呀！我不是一高一大谁来只要兄弟啊？那么兄弟啊！哦哟，这个人啊！妈，不好意思，对不起，青菜不要忙活。来，好多的，哦，等，好的，哎呀，个烂人心，终于吃烂人心，刚才关了个屋里向子。太不，妈，你好我，这个弄的收了屋里向去上名堂的。别动气。哎呀，妈，别动气啊！今朝来生，开心点。妈，你刚刚用那你飞毛了还不动的嘛？啊！哎，冰冰，快点过来，还俺星星。哎，快点。给娇带点水来。啊，我星星呢？今天是哪个海里家呀？我想的那幸福吗？我们人幸福了，哎呀！老寿星，老太太，老寿星，来喝点水。要么插空了人心噻。那插空了，人生弄出来个噻，别今朝开心一家，你60大岁啊！来，妈，来吃点水。哎，这个人那样子，那不吧？哎呦，我这个那个日啊，飞，日啊！哎呦，这个饭
子有2毛的。哎，2毛，那是呢？我有个1毛惊喜，那是个多少钱呢？原谅，我们选择绿色；酿造，我们秉持传统；品质，我们追求卓越，造就了每一滴沙洲幽黄都闪烁着绿色的光芒。苏州德奥电梯有限公司董事长朱新民先生携全体员工恭祝苏州市民新年快乐，万事如意。金龙摆尾辞旧岁，银蛇翘首贺新春。在这辞旧迎新之际，苏州同济医院向大家拜年了，恭祝大家蛇年行大运，万事更如意。降龙报捷去，金蛇送喜来。在这辞旧迎新的欢乐时刻，苏州龙凤金店向大家拜年了，恭祝大家蛇年大吉大利，心想事成，万事如意，平安幸福。金蛇狂舞春天彩，玉树临风喜满门。在这辞旧迎新的节日里，天平山景区恭祝全市人民新春快乐，万事如意，阖家幸福。降龙报捷去，金蛇送喜来。在这辞旧迎新的欢乐时刻，先锋木业向大家拜年了，恭祝大家蛇年大吉大利，心想事成，万事如意，平安幸福。爆竹新祝福，银蛇乐报春。摩天轮公园给全市父老乡亲拜年了，在新的一年中，祝愿四海同春，百业兴旺，美丽中国吉祥幸福。金龙摆尾辞旧岁，银蛇翘首贺新春。在这辞旧迎新之际，苏州康贝佳口腔门诊向大家拜年了，恭祝大家蛇年行大运，万事更如意。1分钟还原秀发损伤。欧莱雅1分钟奢焕润发霜，3倍修护成分，发膜及护理，一抹一冲，解决干枯、分叉、毛糙。老公啊，今山东啊，我娘娘做谁？是呀。我看着新年就买点果子，那么来看侬那个谁，看侬厉害呢？哎，你这个当时一个王母娘娘、啥王母娘娘都有个男子叫好。咦，根本都没姓王嘛，还是王母娘娘啦？我来想，因为侬随时贴了门口的，让侬一进门口就一个高档的随时开进去。晓得这个，随时还贴了门口的噶。随时贴了门口的谁叫随队啊？当，来谁？那随地都起不来的。我来到客厅听听吧，来。这个挨到点来噻。挨到来噻，那个得到现在去看看呐，看来噻，马上看。好呀。真是真的，但不过我挂贴了一面不给喊。为啥的？贴了一面试试看，贴了一面，因为我挂贴了一面到嘛一进门呐，来看起一面是个谁？哎，对，哎，这个要报税的，要报税嘛。我贴了一大叠，那么这些猫了药么的收了一大叠，那么这些别么报税个这个。哎，那个哎上的啊，哪个的？这个的啊，不，那个是东面的，那个内口哦，哎啦，南面的，这那是地高弄的啊。粽子干的，老人呢要头顶寿字，然后呢才能长命百岁。哦，咁等写一个我弄头啊。那个，好，对的。对的。好，再，好，报这个开始，100、200，哦呦，娘娘到！哦哟，这样下水噻，都来噻。大哥啊，多年老头几岁的名字上数来的啦，看就了。那不是你在还是追剧嘛？哎，苏州那副手举起来，啊！有，三年快乐。
哎呀，3多块的呢？绝对要讲那辈分感，人家自个是国教。真教就是这样。哦哟，国军嘛也出来哇！是的呀。 3多块的呀，来出来！哎，这个别别去黑色去。绝对要出来！真教。那个。哎呀，那个不强那个，那啥呢还？哦，最少是对这个长辈的，俺不在那个。马上别让去，那意思？让我说哪天？哦，要娘舅不办法，来，娘舅身上火炬身上，这咋等我那口呢？一个人送2个人的位置得了那口嘛。本宫今天祝寿，想必你们准备的极好吧？娘娘放心，绝不负你的恩泽。哎呀妈，你这个口是个地道。哎，哥哥姐，现在那罗色大人，我饭店呢在定海着。那么哎，反正下半日呢，让这个你陈老师啊，到这个叫办的车头去磨子，让他杀人啊。甚好。哎呦妈，你今天真的漂亮了。那颗红衣呢，一扎来红光满面的。年轻。我心里想考我呀。啊，考我这个。你这样老师3老师。兄弟啊，你那像啥水子的种？哎呦，阿娇你不晓得呀，我当然到你这屋里向，那讲么讲得好听，讲啥个有机啊、绿色啊，帮我吃上么子了，青菜、金花菜、菠菜，哎呦，吃得我那个青到肉身上。哎，你帮我忙，鸡泡子一天不晒头啊，吃得那口不吃得胃呢？不是阿娇，我跟你讲，我有个礼物送不来，那上头不是讲对子神几万行钿的事体嘛？那个行钿才喊我买2万行钿的，大人光那麻将输得了水也输真的，真的啊开心，开心的呀！我也来噻。来这个，弟弟兄弟真的好。那么谁拿冲人家现在？用光上的呀！你记得到，呀，才那个小人也聪明。哎呦，聪明了，聪明有了还打你？不要叫出他2句麻将啊！搿定性我没问题，那6、7、8台子，看书。妈，刚才先叫来个人啊，一个呢是你学生子娇娇，伊呢住了2号头来。对。娇娇，听见过个，像啥吃的？老刚是问我哎，是啊，哇，这是个误会啊！我对施老师只有崇拜，我对他没有想法的，他永远只是一个传说。你这个只是永远是个传说。他呀，永远只是一个传说。真的。还在这忙，我问，这个你洗手没得？收下，我给你地址啊。好。去吧啊。这边还在坐这个位置。锅浪向去放2本书，我今在复书又来呀。啊，那行，那我们坐这个位置好不好？哎，妈，稍一点，来，我来扶你坐下来。稍一点。哎呦，那么还在？我今刚浪2在等啊，不能怕晕他什么？那个麻将我错了，还要吃点啥？妈不懂事，娇不懂规矩。阿娇那边叫啊，我努力3在等在怕死你。哎，老弟来啊，我今天自己看着的脸。哎，那么出来，马上，我们家吧。哦哟，跟良心讲，得来搓麻将，吃的是真的吃的。我目前欢喜2张麻将，真的没办法。哎呦，毛病那个，过2年等我把苏炳山子逗动你哦，我给新房子专门帮你弄只旗袍噻。自动麻将机还来，别说不旗袍是叫。肯定是自动麻将机了。妈，哟，今天哈开心不啊？来，这个现在搓麻将抖音的啊，阿赢了。菲菲，你怎么样？跟着开门。哎，这个妈，现在你过生日啊，这个东西办成办不呢啊？你讲一般句话，只要你妈开口，我随便他没说的。对不？啊，一句。